食买个，真侪人拢会啉一杯。不过台北这温度伫咧附近是有大型餐厅车头放一寡塑胶落啊，若是民众食酒食到要吐，就会当用，这袂吐到规世界，害清洁人员真辛苦。另外，这当年下年活动结束，苏山信义区的人丁是一个大考验。今年台北这温度头一届推出1月初1翻点到早起6点，若是对南京山民到台北小巨蛋这2站入站都唔免车钱，希望人丁会当分散，卖拢客伫咧附近的车头。 今年的跨年是上班日，当天晚上在市府广场有晚会，而在大巨蛋有演唱会。为了迎跨年的人潮，国父纪念馆站5号出口已经做好了万全准备。你可以看到，在地上有不同颜色的色块地标，让旅客可以依循来做分流。 台北市特别拄到头一摆跨年晚会甲大型演唱会同一届举办的挑战，除了向北的动线分流标志，嘛鼓励民众伫散场了去南京三民站甲台北小巨蛋站坐车，迄抓坐车免钱，希望安尼会当分流市政府甲国父纪念馆的人阵。这嘛是台北市头一届伫咧跨年有票价优待，按元旦饭店到早起6点拢适用，蛮方便的，而且这样子搭起来应该时间上应该也不会差太多吧？确定，因为可能也站1个晚上。大家不一定会想要走过去。有可能，但我是可以啊。另外，台北市嘛甲普隆市稳重办服务，原本会当放在询问处防土的掠土地，直接下伫一寡附近有大型餐厅的车站内。依照民众拄到有人啉酒踮咧车顶掠土的状况，迄阵刑控司机员、站长保全、清洁人员拢出动。北市讲买艺期间有较侪啉酒了无赛车坐积分的人客，再来提供掠土地，减少并赛负担，提升服务水准。也适逢了尾牙跟春酒的高峰期间，我们陆续在周边有大型餐厅的车站，把呕吐袋放置在邻近餐厅的出入口，方便旅客自行取用。 台北市呼吁讲，民众啉酒了，若要坐大众运输工具，建议爱请亲朋好友陪伴。目前台北车站、中山站、南港展览馆站、市会中学站、剑南路站这些车站，已经有放掠土地，有需要会当找询问处，保护家己安全嘛，体谅清洁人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